我是瓜皮儿，明日传奇第2季前情提要：传教队偷走命运之矛碎片，将矛合为一体。被称为末日军团的3人带来了更早时间线的斯纳特，用计谋将矛骗回。密克也因此叛变，梅林念动咒语，改变了众人的命运。位于2017年的星城，一位女侠正在疯狂逃窜，她被阿玛雅和萨拉前后夹击，从楼上跳下不慎崴脚，被萨拉扔下了楼梯。他们告诉她，市长要见你，斯莫克小姐。达克夸赞2人干得漂亮，接着下令杀掉他。他拿起了费利西蒂的面罩，放到了战利品的展柜当中。梅林要求见斯旺，他看见了僵尸急速。斯旺告诉他，我们已经不再合作，你的妻儿都在，女儿西亚也很崇拜你，你的人生已经走上了巅峰。但他还是想再向命运之矛许愿，却被斯旺无情拒绝。杰弗逊前来汇报实验的进度毫无进展，他打算回去鼓励一下部下。斯旺表情凝重地吓唬他，等他离去后，扑哧一下笑了出来。梅林认为应该抹去他们的存在，可斯旺很享受这样的因果循环。冰火兄弟又干起了老本行，前方被警察阻拦，但他们一看是斯纳特，就都若无其事地散去。米克感觉这样很无聊，斯纳特告诉他，你要是觉着无聊，我可以安排人给咱俩抓进去。斯纳特拿出手机，收到斯旺召集的消息，米克更生气了。唯一没事的瑞普被困在飞船里，他用1年的时间使蛋糕手艺突飞猛进。基丁建议他继续联系队友。末日军团拿到命运之矛，现在如神一般，所以他感觉抗争也是没有意义的事情。斯泰因的物理知识被利用，杰弗逊成了他刁钻的领导。明知道今晚是他女儿的生日，但还是逼迫他在明天之前要把斯旺的项目完成。杰弗逊离去后，他却拾起妻儿的相片，而帮他捡起的这个人正是保洁员雷。斯旺和总统商量着开房的事情，然后让兄弟俩盯梢梅林。一位梳着背头的青年跑到办公室，告诉他现实世界不对劲儿，而只有世界上最聪明的大脑才能听懂他所说的这些。有人给现实世界动了手术，这被他称为疤痕。只有弄懂了冷居变，拯救北极熊，解决了全球变暖的斯旺才能帮助他。斯旺一高兴，让兄弟俩杀掉他。兄弟2人带着他来到了小树林，斯纳特正准备动手，却被米克一拳打晕。在路上告诉了他记忆被删除所发生的事情，这一切都是因为自己曾犯下的错。他们找到雷，雷傻乎乎地说，现在是我的下班时间，想通厕所得等我上班。海伍德告诉他这个现实不对劲儿，雷也有所察觉，他心血来潮制作了一把能够撤销记忆的枪。米克拿过来对着海伍德就是一枪，等他再站起来之后给了他一拳。斯纳特为了防止斯旺发现米克的举动，与2位商讨。达克call来了婊子队，斯纳特把追踪器交给他们。米克撤销了雷的记忆，还说自己打扫了不知道多少厕所。婊子队闯进，2人给他们亮了个相。米克表示还挺喜欢这身装扮的。他们缠斗在一起，雷突然打断他，海伍德告诉他，你是忘了我们一起做过操吗？然后展示了下自己的超能力。他俩全当这3人是一群傻子。雷拿起枪，阿玛雅跑掉，萨拉被击中，缓过来后又是一拳。他们筹划着唤醒队友以及拿回矛。萨拉可以借助之前的身份回到达克身边。除了瑞普，其他人的行踪米克都一清二楚。瑞普还在琢磨着新的蛋糕配方，基利根拒绝为他制作原料，还告诉他船长就得有个船长的样子。在你忙着做蛋糕的时候，我已经用新的算法给飞船获取了能源，电力很快就可以恢复。瑞普一敲桌子说，你等啊，我去吐一下。他们正商量着怎么杀掉斯旺，阿玛雅跑了回来，萨拉紧随其后出现。达克带着他来到展柜面前，说着他姐姐的事情。萨拉面带微笑给了他一拳，但不知达克已经恢复魔法，他把萨拉交给阿玛雅解决。阿玛雅中枪醒了过来，二话不说开枪跑掉。杰弗逊正在和斯旺通着电话，挂断后萨拉出现，他告诉大伙儿，斯泰因在造一个反应堆，反应堆运转时的热量会比太阳高1000倍，这有可能是他找到摧毁矛的另一个方法。他们计划着夺回矛。米克咿咿呀呀地回想着那段咒语，海伍德翻开书籍找到了咒语的出处。斯泰因激活反应堆，斯旺下令让他等反应堆稳定后再叫他过来。唤醒斯泰因的任务交给杰弗逊，其余人要去摧毁反应堆。米克因为无法再次获得信任而被留下。众人开始行动后，米克找到斯纳特，他把斯旺要摧毁命运之矛的事情告诉了3人。他们计划着偷走命运之矛。他找到斯泰因，把枪举起，给老爷子吓坏了。杰弗逊极力解释，再次举起后被打到一边。杰弗逊傻掉了，他在疯狂解释。斯泰因顺手按下了无声报警，传奇小队从后方赶来，逆闪穿着战衣出现。他啰里吧嗦地说着话，队员们被包围。他即将把矛扔进反应堆，但被米克烧了一下。斯旺说，我这是为你们好。斯纳特又听不下去了，
场面开始变得混乱，所有人的目标都是命运之矛。海伍德拿起矛，斯旺醒了过来，接着又被一矛干飞。雷拿起矛一扔，传到了萨瑞手里。他和梅林干了起来，用的都是刺客联盟的体术。萨瑞落了下风，矛被踢飞，飞到了米克面前。所有人停止争斗，斯纳特怂恿他把矛带回来。米克感觉他一直在把自己当狗使唤，所以矛扔向了阿玛雅身旁。斯纳特也承认他就是条狗。阿玛雅举起命运之矛，念动咒语，却被一枪冻成了冰坨子。斯纳特走过去将他敲碎。萨尔说：“我要杀光你们。”斯旺说：“这台词是我的。”他拿着矛来到了反应堆前，利利索索地将矛扔下，命运之矛彻底被摧毁。安保人员围上来，传奇和刺客联盟联手，但斯旺不想杀掉他们，还要让他们像傀儡一样活在自己创造的世界里。My mom's not gonna be cool with that. Do I look like I give a damn? 他们失去了矛，无法改变现实，唯一的办法就是回到1916年，阻止末日军团拿到命运之矛。基迪恩更改了程序，获得了新的能源。瑞普启动了飞船，看向了窗外。驾驶舱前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光源，基迪恩告诉他那是台灯，他下令飞船隐形，从最近开着的窗户出去。他们收到了瑞普发来的消息，瑞普告诉他们自己正在赶来的路上。结果到了这里之后，让米克一巴掌握在手里，又给他扔了出去。他说现在这样可能要归功于雷的战衣，也就是说战衣还在实验室里。雷找到原子战衣，正在调试设备。达克带着部下走来，用魔法将他们抓起，正准备下杀手。乘波号飞来，瑞普下令全面开火，结果把达克给蒙坏了。还好米克过来补了一下。雷对准乘波号，他变大飞出实验室，消失在天空。他们回到了一战地点，要在不遇到自己的前提替他们摧毁命运之矛，但如果矛被毁掉，他们也就会被抹除。米克提议可以先去阿鲁巴度个假。缩小的雷飞到战场中央，他变大后一炮打出一个大坑，拿起圣血又开始默解。斯旺出现抢走圣血，因为他已经预料到这群蠢货会从2017年回来。他毁掉圣血，掏出了雷的心脏。命运之矛无法被摧毁，所以他们只能偷走矛再离开这里。米克还是觉得去阿鲁巴比较好。斯纳特给了泰拳之后离去，来到了附近的军营内。斯旺带着去偷说明书的梅林回来，讲清楚事情原委后，他准备去搬点救兵。传奇离去后，他们潜入，正商量着怎么偷矛。萨拉出现，问他们为啥不去教堂。三人打着马虎眼回到了自己的岗位。米克拿到矛准备离去，但门外的他们已经走在了回来的路上。萨拉跑过来告诉他们，飞船有辐射泄漏，所以大家要远离飞船。飞船里的萨拉问雷在哪儿，雷说我就在你面前。他走到萨拉面前说了句抱歉。瑞普绑着萨拉，雷一拳打在他脸上，海伍德又一拳给他干晕过去。火风暴还以为他们是末日军团，上来就是火球伺候。海伍德捏了捏他的脸，瑞普看出来了，这些人是真货。两波传奇小队聚集在一起，因为他们和自己的互动造成了实震。萨拉问这是谁的主意，萨拉说是你啊。米克看着米克吓唬米克，而原版的传奇小队发现了有些人没有出现。萨拉想一个人静静，萨拉就陪他一起静静。萨拉和萨拉讨论着到底该不该使用矛，海伍德和海伍德讨论着关于阿玛雅的事情。战场仍旧是如火如荼，飞船遭遇到攻击，护盾能量不足。萨拉来到主驾驶位，外面是拿着未来武器的三兄弟。为了保护矛，他们必须穿越时光逃离。但引擎启动后，飞船被时间风暴包裹住，乘波号旋转着降落在战场中央。他们并没有离开这里，而且时光驱动引擎还被损坏。穿越过来的他们让传奇拿着矛到另一艘乘波号里远走高飞，而他们来了就没打算走。他们分成两列欢迎末日军团，三人迎面而来，火风暴和原子侠腾空飞去，他们迎面冲了上去，雷被斯纳特一枪射下来，火风暴也不例外。梅林准备射杀斯泰因，来自未来的杰弗逊用身体挡住了飞去的箭矢，另一边的杰弗逊拔掉剑扎了他大腿根一下，米克把他按在柱子上，斯纳特让他住手。米克这次一心只为队伍，却被一冰坨子击穿心脏，雷差点哭出来。萨拉把矛交给瑞普，一脚将达克踹倒在战壕里，二人再续前缘又打了一架，最后萨拉胜出，萨拉又过来补了一拳。所有活着的人聚到一起，红色闪电将他们围成一团，其中一个瑞普被抹了脖子，接着四周出现数不清的逆闪，逆闪们冲击着他们。
萨软念动咒语，队员们在被逐一击破，他怕被内心的黑暗吞噬，停了下来。除了他，全员被击溃。他闭上眼来到了另一个世界，这里十分温馨，而且姐姐也在。他知道这是命运之矛的假象，命运之矛出现在他手中，告诉他可以为所欲为。萨软拿着矛回忆过去，姐姐鼓舞他做正确的事儿，俩人抱在了一起。斯旺将矛抢回，又开始逼逼赖赖，这一次要将传奇们抹除。但他念完咒语之后，并没有发生什么。萨软让矛失效，并且把僵尸急速放了出来。他跑都来不及跑，还被老铁给扎了心。斯旺不甘地消失在了这个世界里，他带来的分身也都消散，僵尸急速离去。萨软消失前说了一句 Legends never die. 传奇们返回飞船，梅林被送回公寓，而这二人也都属于自己的安排。斯纳特被带到了2014年的星城，也就是他被斯旺带走的时间。他知道自己的惩罚会和他一样，最终变成更好的人，然后一枪给他晃得失了忆。达克被带回1987年的迈阿密，他问萨软：“你确定要让我杀你姐吗？”他笑着给了他一灯。阿玛亚的任务结束，准备离去守护自己的后代。海伍德决定与他同行。瑞普也打包了自己的行李，他感觉已经没有什么可以再传授给萨软，于是向他正式宣布退出。传教队再次踏上征程，航线由米克决定。最后他还是想去阿鲁巴。飞船再次遇到时间风暴，他们调出时间流，腾波号撞毁大楼，来到了2017年的洛杉矶。因为1916年发生的事情，时间线被他们破坏，世界也因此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